在做一些实验，让学童们对水说话，然后有一杯水，有一些部分的水是让学童不断的对这些水说话，说好，你好可爱哦，你长得好漂亮哦，哇，你好棒哦。然后另外一些水呢，哦，他不去理他，这是放置不管的水，它结晶出来的雪花是这样。放置不管的水，它结晶出来的雪花是这样。那不断啊，在偶尔听到你好漂亮哦，这是偶尔听到啊，它的雪花结出来的是这样，结晶之后的雪花是这样啊。然后常常听到你好漂亮哦，这样的水，它的因为它的心情很快乐，很快乐，啊。因为你会夸赞她很漂亮，你的心情一定很快乐。那你会你把你的快乐传播给她，她也一样感受到你的快乐，感受到你的慈悲，感受到你的喜悦，所以她很快乐。所以结晶出来的就是这么样漂亮的结晶。这个人家都是去做实验出来的，不是去动用人工手脚去做的，不要有任何欺骗。而且你要成为国际公认承认的这一种事实，你一定是要客观理智冷静，你可以实验的出来，别人也要可以实验的出来，这样知道吗？哦，所以这些都不是捏造出来的。你捏造的话，别人要你做实验看看你能不能实验的出来。哦，好，再来，这就是这样骂那些水，常常骂他王八蛋，哦，骂那些水，你看王八蛋之后，啊，那些水结晶出来的是如此的，他好伤心哦，哦，他的心好难受哦。所以结晶出来的水就是这样四分五裂。好，如果你跟那些水讲你好可爱哦，你好可爱哦，所以你看哦，他心情快乐，哦，所以他生命啊，心花朵朵开啊，他就呈现出这么漂亮的雪花出来。哦，同样的将心比心哦，人家骂我们的时候，我们心里会怎么样？很难受啊！别人骂你王八蛋的话，哎，你的心就是这样破碎啊，难受啊。同样的，我们要将心比心，如果我们去骂别人，你去骂骂那些水，骂那些花草树木，他们一样有感受的，哦，所以你看，这都是把事实呈现出来让大家看，哦，所以，哦，这就是这里都可以呈现，哦，当听到小学生说话的水结晶说你好可爱哦，它呈现出来的那种可爱的形状就呈现出很漂亮的形状。如果常常听到王八蛋，哦，骂他的这种水，他的结晶就是这样的丑陋，哦，所以大家可以很清楚的了解，水它是有感受的，是有觉知的，哦，好，这一章就是你不断的，因为他们要去实验嘛，你对那些水，哦，你诅咒他，骂他是恶魔坏蛋啊，哦，结果它呈现出来的水就是如此的一副景象，而且这个水它就像一个生气的怒目的眼睛哦。你骂它恶魔，它生气呀，啊，它愤怒。啊，哦，所以你看它像一个生气的眼睛。好，再来，你夸赞这个水，它像它夸赞它是天使，哇！他很快乐的翩翩起舞啊，所以你看这个水它的结晶就是这样的翩翩起舞，生命充满的喜悦啊，他愿意跟你分享生命的喜悦，结晶出来是这样啊。所以再来，这就是说我们请人家做事情，你如果用命令式的，你给我去做，你必须去做，你用命令式的，就像父母亲对小孩子，你用命令式的让小要小孩子去做的话，小孩子是心不甘
情不愿。如果上司对属下你用命令式的口气去要他们去做，他们心不甘情不愿，他们的心情反映出来的就不好，做的品质就不会很好。好，所以水也是一样啊，你看你用命令式的，它呈现出来就是这样，它在生气，好，它在伤心。好，如果你懂得尊重，用邀请的心，请你帮忙，请你来做吧，这要加上一个请字了，请你来做吧，请你帮忙，请你参与奉献，你看它呈现出来的就是这么的漂亮的结晶，他也很乐意来做，也很乐意来奉献来回馈，这些都是人家真正很客观的实验出来，都没有任何的捏造。好，你看如果你骂那些水混账混蛋，你看它呈现出来的，它呈现出来的就是这样，它肚子里面有很多的怨气啊，所以它要吐出来。我刚才这个不是怨气哦，我刚才是因为我吸收了不少的气进去，空气进去啊，我要做一些调整。好，我是只是跟大家讲啊，你骂那些水混账，它呈现出来的就是这样。所以我们要知道，我们的嘴巴，这是影响我们的一生啊。你如果常常讲出来的就是在伤别人，或是这样在骂别人，那你都在跟众生结恶缘啊。别人不高兴不快乐，他会给你好脸色吗？所以常常会在那里恶性循环啊。所以你骂水，骂这个流水是混账，它呈现出来就是一个很伤心，很破碎。如果你骂他 You fool， 你好笨哦，你蠢如猪哦，哇，这个水它呈现出来就是这样。所以有时候师长了或是长辈了，常常骂小孩子你好笨哦，你蠢如猪哦，哦，这样的话这个是很不好。好，你让小孩子有挫折感，让小孩子生命萎缩，所以多对他们给予鼓励，给予爱心。好，如果你骂他们更严重，火冒三丈宰了你，你看它呈现出来是这样。大家看看中间有个像在哭上的小孩子哦，中间有两条腿，上面这个脸好像在一个哭上的小孩子。水它是有感觉的，有感情，有智慧的。而且如果有因缘大家看这本书的话，你可以了解水的智慧超乎你的想象，很多你所不知道的水知道，他们都有做过这方面的实验。